2024年10月4日，清华谷歌工程师杀妻案又一次开庭。根据犹太律师的说法，已经拿到了从四川邮寄给法庭的精神病材料，脱罪在即。大家好，我是顾颖琼博士。2024年1月16日，在加州圣克拉拉购置的新房中，27岁的陈立人将妻子活活打死。妻子童穗来自吉林白城松原市，家里是普通工薪家庭。而清华男身高1.9米，毕业于成都七中，家境厚实，两人都是加州大学圣地亚哥分校深造，成为高薪程序员。两人社交媒体一直很甜蜜，但是惨案发生的时候，丈夫曾经徒手反复击打妻子头部导致身亡。之后丈夫家迅速找到了当地的金牌犹太律师，犹太律师果然厉害，先是5次延迟开庭降低事件热度，然后寻找清华男四川精神病资料，只要陪审团接受，清华男将无罪释放。所以说美国这个地方真的不太适合工薪阶层的亚裔，坏人有钱请高级律师随便找个理由就能脱罪。